该剧被称为中国版大长今，由于种种原因13年后终于迎来了它的首播。宠妻狂魔靳东，村花张歆艺，众星云集。正如投资方所说，即使面临重拍也要将好的作品呈现给观众。今天就跟我一同走进这部年代大剧。咱们俩先过门不同房啊。女孩马上要和一起长大的强子哥拜堂成亲，两人决定先不圆房。就在白天，父亲进城给女儿秋月取照片，没想到一张照片竟惹来了杀身之祸。土匪看上了照片里的秋月，让老头回家办事，第二天就要上门迎娶。秋月和强子哥急匆匆买药回到家，瞬间愣住了。土匪江胡子看上你了，明天就要来娶亲呢。我和你爹一合计，还是让你和强子把喜事办了，我们就放心了。到了晚上，两人正要拜堂，哪料江胡子提前带着一帮土匪连夜赶来了。没找到秋月，土匪又看上了秋月的好闺蜜。滚开！这不是秋月，这是我女儿春花。秋月无法眼睁睁看着自己的好姐妹落入土匪之手，于是不顾强哥的反对，决定要和土匪成亲。姐，快走！姐，走，快走！春花，姐，春花，别闹！春月，秋月，秋月，秋月，春花。逢年过节的时候，你和强子记得来看看我爹我娘。秋月，你说什么呀？你可千万别！杜秋月，强子，强子，爹娘，秋月不孝。秋月姐，走吧。秋月，走走，今天不走了。土匪们拿枪对着强子，看这里置办齐全，干脆就在女方家拜堂成亲。说着便强行扒下强子的新郎装。屋中，江胡子抱着秋月想要圆房，秋月失手拿剪刀捅了对方。强子兄妹趁机将江胡子打晕。春花秋月在哥哥的掩护下跑到了码头，得知上海在招女工，姐妹俩报名就上了船。到了上海，一切都是那么的陌生和新奇，又夹杂着些许的不安。而这不安既有对未来的憧憬，也有着迷茫。可没想到的是，等待他们的竟是另一个陷阱。两姐妹住进了工厂的宿舍，秋月被一群女人们揽客的声音吵醒，看到男人们一个个出入此地，感到疑惑。再来再来啊，快点，他们是什么呀？这什么地方啊？这是不是妓院啊？啊，妓院！别喊了，叫什么叫什么，进去。老二，哎，阿姐你慢点。哎哟，还是个新娘子呢，还没过门就让我们给招来了。脾气倒不小，不过有模样的都是这样。女人们在饿了三天后，老鸨推开了屋门，只要听话就有好吃好喝的，还有花不完的钞票。由于大家忍受不了饥饿，乖乖的都跑去客房了，只有姐妹两人依旧躺在床上不肯妥协。老鸨花大价钱才买来的春花秋月，还指望着两人为他挣钱，看他们还是不肯吃饭，调教烈马也要讲究方法，于是派了一个大姐对他们进行教育。哎，谁让咱们不是上海人呢？咱乡下人要想在上海站稳脚跟，凭什么？谁会帮助你啊？只有靠我们自己。女人有什么？光景能有几年呢？现在不抓紧，等老了，后悔都没人要了。现在要让我干点别的呀，我还不去呢。白天睡觉，晚上逍遥，快活一天又一天，有什么不好？两姐妹决定先吃饱饭，这样才有力气逃跑。可没想到刚吃饱了饭，老鸨就为两姐妹安排了一个有钱的客人，让他们立即上岗。我不要，哎，跟吃了死孩子差不多。要死了，密斯佛陀的口红老贵了，一支啊顶一袋米呢。马上就要接第一个有钱的大老板了，老板是这里的常客，还没见过如此水灵的女人，两人如果伺候得好就给双倍钱。我是春花。春花好。我叫秋月。秋月更好啊。唐老板，在我们那个地方，男的如果不会喝酒的话是娶不到媳妇的，所以你想让我们姐妹俩伺候你的话，就要先把这杯酒喝了。不一会功夫，两姐妹你一杯我一杯就将男人灌醉了。妓院外，哥哥带着妹妹决定深入妓院。当年918事变时，有很多女孩子流落到街头无以为生，有的就被骗到了妓院。身为记者，子健想要写一份流亡者生存报告。春花秋月把男人捆绑在了凳子上，临走时还不忘将手帕塞进男人嘴巴里。两姐妹准备悄悄溜走，秋月无意间闯进了少爷的镜头，刚要离开却被妓院的打手打了个正着。唐老板喝多了，我们去给他买一些解酒的药。是吗？嗯。哦，对，我是和唐老板一起来的，唐老板让我跟他们俩一起去买。
幸好少爷及时解围，秋月拉着妹妹撒腿就跑，秋月从二楼跳了下来，妹妹害怕高却不敢跳，最后一刻又被抓了回去。少爷站在马路边，回想起刚才看到有两位姑娘想要逃跑，他想要等一下看能不能救他们。菲尔的生日会马上开始了，迟到了他会不高兴的。哥，上车吧。舞会上，今天是好朋友的生日，女孩问少爷要礼物，少爷将一张在延安拍摄的照片送给了女孩。那不是共产党的地方吗？没错，我建议你有时间的时候啊，应该去那里看一看。秋月拼了命的跑，打手们穷追不舍，最后一刻秋月发现车门没关，连忙躲进了车里。舞会结束，当车门被打开时，大家吓坏了。是你？先生，小姐救救我，他们在追我，他们要是抓到我的话会把我打死的。救救我，救救我。好，快，子瑜上车。快快快快。一直暗恋少爷的大小姐得知女孩是个妓女，在一旁冷眼嫌弃，大哭着要走。我不是妓女，我是被他们骗到上海来的。秋月感谢过大家后便主动下车了，命运的巨掌将她生生推进无边的黑暗，秋月再次陷入了困境之中。少爷感到深深的不安，当再次回到女孩下车的地方时，女孩已经离开了。路边一家修笔店透出一丝的光亮，饥寒交迫的秋月悄悄溜进了屋中，看着老伯吃着香喷喷的饭菜，秋月咽了咽口水。第二天一大早，老伯发现昨晚剩的半碗米饭没有了，来到角落里发现屋中竟藏了个女贼。看女孩这身打扮，老伯立马识破了身份。你是妓院逃出来的。老伯二话没说，拿起棍子就将这个肮脏的女孩赶了出去。身无分文的秋月刚离开老伯家，就被抓她回妓院的打手在街上发现了。秋月再次跑到了老伯家中，她不想再回到那个每天都要接客人的妓院，还有那个无休止打骂虐待她的老板。她从未有过如此的畏惧，她感觉到生活中有一天会在这样的重复下强迫她死去。老伯救救我，我求求你行行好。老伯很清楚自己就是一个修钢笔了，在上海滩自己的命是不值钱的，他也得罪不起那帮地痞，于是再一次将女孩赶走了。将来我一定报答你。我已经为你担风险了，就算报答我了行吗？快点走吧，你快走吧，走吧。秋月被迫地接受了这样的命运，可她没有选择死亡，但也只是等待死亡。或许秋月看老伯并不是坏人，她就在老伯家门口睡了一晚上。哎呀，见鬼了。老伯给秋月弄了点吃的，这次秋月不想再为难老伯了。老伯，对不起，我现在就走。你慢着，你家在什么地方？海岸。海岸。像你这么大的孩子，应该在家里有爹娘疼你才对。可怜呐，你现在住哪儿啊？我没地方住。那今天晚上我给你搭个铺，你就住这儿吧。啊，不过以后我这白天你不能待。你得晚上过来，白天你自己当心点。好的啊，你先到楼上去吧。也许是两人之间缘分未尽，老伯决定将可怜的孩子收留下，于是便找了两件老伴从前留下来的衣服给秋月穿。秋月每天勤勤恳恳地打扫卫生，做饭洗衣，照顾着老伯。他很感激现在的生活，但自己的妹妹却还在妓院。老伯，哎，先生，您来修笔呀？啊，我这儿有两支笔，一支是我的，一支是我同事的，你给修一下。啊，哪儿坏了？可能是笔尖坏了，您看能修吗？不能修就帮我换一下。好，谢谢先生的关照。哎呦，您太客气了。老伯，您这儿笔修得好，我当然要到您这儿来修了。这总归是先生给我介绍来的生意嘛。您太客气了。好，再见。哎，再见。姐姐被好心大伯收留，妹妹却成了高官姨太太。今天是妹妹春花当姨太太的第一天，可她的噩梦才刚刚开始。大太太看女孩一身青楼打扮，怎能进得了大户人家？这要是让人看见了，还不把脸都丢尽了。老爷随即吩咐下人去喊裁缝。算了算了，一时半会儿的也做不好，我那还有两身不合适的衣服。阿秀啊，哎，一会儿给她换上。这女人要是长得漂亮啊，真是穿什么都好看呐。太太，您可是天生的美人坯子，您的衣服穿在谁的身上都好看。我老了，这女人呐，到底是年轻才好看的呀。春花，往后我们就是一家人了，有什么需要就跟我讲。
阿秀啊，是，再带春花换一套，换完了我们吃晚饭。到了圆房的时候，春花死活不肯。老爷回到屋中，两人策划着更加恶毒的计划。深夜，春花想要逃跑，却被下人当场抓住。大太太这次不再手软，明天要好好收拾一下这个女人。哼，喂不熟的狼崽子。大太太第二天立马找来妓院老板，说春花看不上沈家，还希望老板能重新给春花找个好人家。春花不想再回到妓院，跪在地上绝望到了极点。太太，我求求你了。你听听啊，这天下有没有像沈太太这样菩萨心肠的人？沈太太，你不用可怜他，他就是这个命，死在窑子里的贱命。走，太太，起来，太太，救救我吧，我求求你了，太太，太太，走，太太，太太，不要让我回去。算了算了，你们还是先走吧。这沈太太的意思是，把他人留下了。阿秀啊，哎。送春花回房间吧。是，谢谢太太。渐渐的，春花变得乖巧了很多。大太太一直膝下无子，养了一条六年的狗，不久前也死了。于是整日吃斋念佛，她希望春花能够好好服侍老爷，母凭子贵，到时候地位自然就高了。你说我们女人一辈子图什么？不就图能嫁个好老公，能过上舒服的日子吗？听姐姐一句话，为自己啊好好想一想。这天，春花穿了一件新旗袍，大太太连连夸赞，本以为是裁缝做的，当得知是老爷亲自去商场买的，后脸都快气绿了，但还是压制住了内心的怒火。晚上，春花陪老爷听戏，她倒觉得男人对自己还是很体贴的，于是便慢慢的想去适应。而此刻的姐姐秋月正在街边散步，怎料又被妓院的人贩子看到了。坏人穷追不舍，最后一刻，一个男人在角落里救下了秋月。男人正是来上海寻找秋月的未婚夫。当得知妹妹被卖进妓院后，男人拿着刀要和妓院的老鸨拼命。你笑起来真的很美。隔壁屋中，吃斋念佛的大太太心中醋意油然而生，佛珠散落一地。一个小时后，春花的哥哥怒气冲冲地找到府上，看到妹妹沦落到如此地步，便强行要拉走。春花向哥哥说出了自己的遭遇，沈家太太老爷都对自己很关心。我真的不能跟你走，我已经成了沈先生的人了。你说你们两个那个了？哎呀，你说你这个傻丫头，哥，不是你想象的那样。是我自愿的。哎呀，哥，沈先生和太太对我很好，如果不是碰到他们，也许你真的就见不到我了。你是不是疯了你啊？爸妈要是知道你给别人做了妾，那不得气死呀。躲在角落里偷听的大太太看春花不回去了，穿着睡衣就出现在了小娘舅面前，还热情地让男人留下来住。明天啊，摆上一桌子酒席，吃个饭，接接风啊。哎呦，你放心好了，你请客，我做东。唉，只要你过得好就行了。哥，小娘舅，不送了啊。姐姐从妓院逃出来后，再次看到妹妹时，妹妹已经是豪门一太太了。姐姐百感交集，当初一心想来上海打工的两姐妹沦落到如此地步，命运似乎给姐妹俩开了一场天大的玩笑，而她们只能站在命运的悬崖边无能为力。两人抱在一起，内心无法平静。秋月姐，春花，秋月姐，你好吗？都是我不好，我没有照顾好你。这天，春花一改往常，趁着大太太出去打牌，将老爷拉进卧室，主动投怀送抱。老爷受宠若惊。有件事，你能不能帮忙？原来姐姐还在妓院老鸨的追捕中，在春花的帮助下，姐姐度过了难关。我也不强求你了，给我300块大洋，咱们俩算了了。多年之后，姐姐才知道当年春花付出了怎样的代价。局长对春花极其宠爱，每天都带着春花好吃好喝，交际应酬。在老爷的猛烈关怀下，春花终于迎来了春天。咱们下次。二太太，二太太，你这是快去叫大太太，快！恭喜二太太，恭喜沈先生，
二太太真是有喜了。真的，真的。是呀，是呀。哎呀，太好了，太好了。二太太记住，以后不要再喝酒了。春花，一定要听医生的话。可以让二太太再去看看西医呀。啊，好，哎，请，请。春花，从现在起你就不是一个人了。嗯，哎，哎呦，阿秀啊，哎，从今天起，你专门伺候春花的饮食，一定要让她吃得可口。晓得了。谁也想不到这个从妓院死里逃生的女孩有一天会成为上海滩的富豪。一代金笔大王少爷来修钢笔，发现女孩竟出现在了修笔店。哎，你怎么在这儿啊？换了身行头我都认不出来了。得知老鸨正派打手追捕秋月，一旁的大小姐灵机一动。你愿意吗？我愿意。你把人都领回家来了？是啊，咱们家不正好缺佣人吗？这种事也是你一个小孩子家说了算的吗？你也不想想他是什么人，就往家里领。秋月她不是妓女，她是不肯做才逃出来的。不管她有没有做过，她都是从那种地方出来的，传出去我们家的脸面往哪儿搁呀？最后在小姐的百般哀求下，老夫人才勉强同意。秋月站在门外，心怀感激地走到夫人小姐身边请安，可下一秒老夫人就变卦了，说着便拿出五块大洋放在桌上。上海这个地方不好混，一个女孩子家还是回乡下比较好。家里闹土匪，土匪头子非要娶我，秋月到现在也回不了家。怎么会这样？哎呀，这是的。太太，您就收留秋月吧，秋月能吃苦干活，一定好好报答您跟小姐。妈，长妈，哎，你就先带秋月去住下吧，给她安排个床位。啊，谢谢太太，谢谢太太。秋月，太太，秋月你赶快起来。感恩大德，秋月永世难忘。秋月你别这样，你赶快起来。秋月别这样。秋月快起来。起来吧。秋月住进了严府，洗碗刷盘勤勤恳恳，闲暇时间还会陪大小姐到商场买洋娃娃。秋月每天都在太太老爷起床前将楼梯走廊客厅打扫得干干净净。这一刻躺在床上的秋月心中感到无比踏实，仿佛一切都出现了转机，对未来的憧憬也慢慢清晰起来。她想在上海站稳脚跟，自食其力，替父母还债，而更多的是正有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东西在推动着她。后来女孩才知道，这大概就叫做梦想。少爷来严府帮菲儿复习功课，调皮的菲儿总爱和少爷打打闹闹，很是开心。哎，秋月。小姐，先生，咖啡。一次偶然的机会，大小姐要把一支坏掉的钢笔扔掉，秋月捡起来后想试着把它修好。终于有一天，大小姐拿着修好的钢笔兴奋地告诉秋月她的机会来了。她看秋月有这般手艺，求父亲让秋月到自家的百货公司做金笔柜台的营业员。一旁的老爷欣然答应。你明天就到一心百货去上班吧。真的？秋月上班的第一天工作并不顺利，同柜台的营业员看到秋月是老板亲自介绍过来，每个都争抢着巴结。可当秋月说自己只是老板家的佣人时，却立马又遭到了白眼。钢笔的销量很一般，秋月告诉老板其实是顾客担心质量问题，如果顾客买回去笔的话，三天之内允许回来换，这样顾客就会有安全感，反而也能促进金笔的销量。三天包换的告示一贴出来，笔都卖疯了，顾客争先跑到柜台抢购，可渐渐的前来退笔的人也排起了长队。妓院的人为了将秋月抓回去，故意将笔弄坏，然后再前来退货，钢笔有多少就买多少。老板将秋月喊到屋中训话，既然敢用他，就不怕他过去的身份，如果不摆平退笔事件，就不要再踏进百货公司半步。最后身为局长二姨太的妹妹私底下求局长，才平息了此事，钢笔销量大为好转。少爷听说这里的金笔销售很不错，和菲儿一同出现在秋月的柜台。李先生，你天天写文章，应该用一支你喜欢的颜色，这样才能下笔如有神嘛。嗯，那么你来帮我推荐一款颜色吧。好，没问题，你看看这支喜欢吗？你怎么知道我喜欢绿色？你是做大事的人，墨绿色显得凝重。你怎么知道我喜欢绿色？从妓女到金牌营业员，少爷将女孩的奋斗事迹登报发表后，一时间很多在上海的外乡人专门跑到柜台支持秋月。一个从妓院逃出来的女孩，清清白白做人，靠自己的双手养活自己。可也正是这篇报道将秋月推向了万丈深渊。秋月晋升为小组长后，老员工们开始极度看她不顺眼，他们发现秋月竟还和妓院的男人来往。以后你不要再到这里来了，发了工资我会让强子交给你的。哎，怎么了？切，怕人知道你当过妓女啊？原来秋月为了赎回自己，老鸨每月都会派人来要钱。老板，不好了！秋月是个狐狸精的传言没多久就传到了老板耳朵里，
经理建议老板能够为秋月做一块金牌营业员的匾挂在柜台，老板心中早已有数，当场拒绝。不用了，秋月还得好好的锻炼锻炼，这弓拉得太满，弦就要折的啊。是啊，这天秋月竟发现大批顾客涌进柜台购买钢笔，这都是同事拦截故意暗中搞鬼将标签弄错，柜台损失惨重。老板得知后大发雷霆，开除杜秋月，离开一心百货。老板，我知道我错了，请你再给秋月一次机会吧，我一定好好做。我做出的决定从来不收回，你可以回去了。我当然了，你要是不愿意回我的家，我也不勉强。秋月好不容易有了站稳脚跟的工作，一夜之间却没了。老板，拦截呢？我当然知道这是兰杰搞的鬼。少爷来严府做客，看到秋月一副心事凝重的样子，心里很是愧疚。怎么搞的？连个盘子都端不好。没事没事，来，大家吃吧，啊，大家吃。对不起。少爷认识到自己发表文章也是欠考虑，更不应该随随便便将秋月妓女的隐私报道出来，没想到给秋月带来了这么多负面影响。好在天无绝人之路，子健的父亲也是百货公司巨头，看到儿子对秋月的报道后，对秋月这个女孩很感兴趣，两人一拍即合。行，明天你就让秋月到营业部找任经理，不过呢，我是有条件的呀。只要您不干涉我写文章，我明天就搬回家住。我希望你这次到东亚要跟上下都搞好关系，带好你的小组，好吧。秋月有了新工作，可他还想继续在严府当佣人，老夫人断然拒绝，两家是商场上的竞争对手，搞不好对方还会以为秋月是安插在东亚的眼线。那秋月去哪儿住啊？从哪里来就回到哪里去。秋月凭借出众的销售很快便提拔为了小组长，日本人已经占领东三省，现在又基于华北。秋月来到报社给少爷送茶鸡蛋，无意间听到爱国分子准备组织商界游行销毁日货，而批发日货的源头就是东亚商场。秋月深感不安，回家便将听到的事情告诉了经理。第二天大批民众上街示威，兄妹二人还带头要烧掉自家的公司，可找了半天一件日货也没找出来。老爷本想慢慢感化儿子，没想到儿子一直和自己对着干，一天到晚写一些赤色的东西，没烧毁自家的日货。少爷随即将父亲写成了亲日商人，发表在了报纸上，这下彻底惹恼了老爷，整个商场的经济都受到了影响。要说姜还是老的辣，老爷对付少爷自有一套。是你介绍的那个秋月啊，他告诉任经理唆使任经理啊藏匿日货，不过现在呢，我已经宣布了开除秋月。你把秋月开除了？像他这种亲日分子东亚怎么会留呢？嗯，爸，他一个乡下女子，他哪懂什么亲日不亲日的，你现在把他开除了，他以后怎么生活？哎呀，这个就不用你操心了啊，反正东亚已经把开除亲日分子的消息公布出去了。女人在局长丈夫的猛烈关怀下肚子一天比一天大，老爷每天下班第一件事就是往春花房间里钻。春花已经怀孕了，你不好再去她那里啊，今天晚上你就搬回来住吧。我没别的意思，我就是去看看她。不用了。吃斋念佛的大太太每天都祈求二姨太母子平安。太太。春花感动地抱着大太太哭得稀里哗啦的，回想起之前在妓院，再看看现在的生活，春花只有感激，如果不是老爷和太太，自己或许还在妓院里伺候那些臭男人。阿牛啊。二太太。这兰花的叶子都这么长了，赶快上来剪一下。哎，好嘞。今天娘家人前来探望临产的春花，春花立马就猜出了他们来的目的了。今天你们到这里来是不是又缺钱了？上次的事情谢谢你。自家姐妹客气什么呀，就因为是自家姐妹所以才要有借有还嘛。天天被宠着的春花脾气也大了不少，每天想着法子整下人，只要大太太不在家，她就恨不得扒了下人们的皮。这桂圆是剥了皮煮的还是带皮煮的？是剥了皮煮的。你知不知道这桂圆剥了皮煮是上火的？不是您让我剥皮煮的吗？还不去泡茶？是。这个阿秀啊，真不懂事。春花，我发现啊，最近你别的没长进，这脾气长了不少啊。这下等人啊，你要是不使唤他，他就使唤你。哎，你是不是认为你已经是上等人了啊？
你怎么这么说呀？我怎么说你了？我说难道不对啊？强子哥，怀孕的时候孕妇是不能生气的。嗯，还是秋月姐对我好，我和你哥都对你好。你吃个吧，来，嗯，别出声，跟我走。大太太找到人贩子，所有的事情只有你知我知。回到府中，大太太看到自己喜欢的兰花被下人剪掉，上来就是一顿臭骂。是二太太让我剪的，没我的同意，烂掉也不能剪。阿牛，你可不能胡说。啊，春花，你也在呢。啊，你们来了。啊，我在教训下人，不关你的事。晚上，可怜的春花还在屋中听着歌曲进行胎教。二太太，夜宵准备好了，脚温了吗？嗯，先生和太太是不是还没有回来啊？嗯，我怎么问你什么，你只会点头啊？你是哑巴呀？春花怎会料到，此刻大太太和老爷正秘密请来产婆和人贩子，决定实施计划。你是担心小的，还是担心大的？什么？女人正在艰难的生产，一场巨大的阴谋正在上演。剪子，还有剪子。私人医生建议二姨太去医院生孩子，大太太打发走医生后坚持要在家中解决。这是家里老人的意思，我们也不好不听的呀。哎哎，我晓得你想说什么，去医院的事你想都不要想。快了快了。遭遇难产的春花在产婆的帮助下终于有了一丝的希望。严府后院，手下从医院找来了一个丢弃的婴儿，偷偷交到了老爷手中。走廊里忽然传来了阵阵婴儿的啼哭声，孩子平安落地，人间从此多了一个小天使，是个儿子。老爷开心地确认过孩子后便将孩子带走了。当春花虚弱地睁开眼睛时，噩耗犹如晴天霹雳。孩子呢？孩子呢？你不要难过，是个死胎。死胎。死胎。你不信可以看。阿秀啊，哎，把孩子抱过来让春花看一下。是。阿秀，哎，这是个死胎。如今时局动荡，老爷子决定全家迁往广州。大太太想让老爷休了春花，可老爷又碍于面子，自己身为政府官员，怕春花知道后闹到政府，到时候不好收场。那春花还得待多久啊？让她待着呗，反正也不多她一口饭吃。我不是担心咱家的饭，我是担心你。我晓得轻重缓急的，倒是你可别让他看出什么来。春花无法相信为什么孩子刚生下时还有哭声，没一会儿孩子便死了。太太安慰春花，这次孩子没了，还有下一次，让春花好好养身子。我真的觉得对不住太太和先生。这叫什么话？哎，沈家没儿子也不是一天两天了，只要你能生，我们有的是耐心等得住的啊。春花没有对大太太产生怀疑，反而很感激大太太对自己的照顾。阿秀啊，你要好好照顾春花，要比以前更周到更上心，听到没有啊？哎，谢谢太太。看着故作轻松的春花，姐姐异常的心疼，也许这个世界只有姐姐秋月才能理解她的不安与无助。怎么，你们以为我生了个死胎，先生他们就会对我不好啊？啊，没有没有，我们真的是担心你的身体。放心吧，我一点事儿都没有。今天是女孩上班第一天，一位儒雅的男医生带着准备清洗的衣服走进了洗衣房。三天后，男人不经意间的一个举动竟成就了日后的女孩。我叫井上弘一。秋月来到男人办公室送衣服，此时正好看到另一个医生来送钢笔。修笔摊上找不到合适的配件，只好又给您拿回来了。哦，医生，我家是修笔的，这支笔可不可以让我看看能不能帮您修好？那太好了，那拜托了。然而本想在上海立足的秋月却一次次被妓院的人上门骚扰，修笔摊被砸，也连累了无辜的老伯。无奈的秋月屈服了。告别老伯后，秋月要和未婚夫回乡下老家了。站住，你们所有人都能走，就杜秋月不能走。打手们逼迫秋月还债，不然就拉回妓院。前来修笔的少爷挺身而出，决定要帮助秋月恢复自由身。如果他欠你的钱我替他还了，三天之后你们来拿，你们是不是就可以放过秋月？少爷瞒着父母借了300块大洋赎出了秋月。秋月无以为报，只能深深地对着少爷鞠躬。李先生，谢谢您。哎，秋月。秋月，你这是干什么？
我真的是谢谢你。如果不是你的话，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你放心，今天这笔钱我一定会打个欠条的。哎呀，秋月，打什么欠条啊？你真那么认真啊？不，我一定要打个欠条，因为这是我做事的原则。你的笔修好了，这配件很难找啊。你原来那支笔被弄坏了，所以我就重新买了一支新的给你。哎，一支笔无关轻重，你干嘛要买支新的呢？秋月的热心让医生对这个女孩刮目相看。男人随即拿出一包衣服送给秋月。这是我妻子让我寄卖的衣服，是旧衣服，送给你吧。这怎么行啊？哎，收下吧，我不想欠你人情，收下吧。啊，老伯疑惑不解，那个日本医生干嘛非要给一堆衣服？干脆将这些衣服送到旧货寄售店卖掉。能卖？你试试看吧。秋月又抱着衣服从寄售店回来了，一大堆衣服才给一块钱，太可惜了。一块钱就一块钱吧，卖。不行，这样的衣服跟这一模一样的，一件八毛钱就卖了，我亲眼看到的。啊？他们能卖，我也能卖。没有人会搀扶自己一辈子，无论多么痛苦，只要能够努力的活下去，一切都会好起来。秋月突然辞去了洗衣店的工作，他对未来的生活有了更多的憧憬与期待。我想明白了，与其看别人的脸色，还不如自己给自己当老板呢。我知道你有自己的主意，而且是大主意。啊？我还想为他再生一个孩子。女人投胎是个死胎，春花向姐姐哭诉，发自内心的还想再要一个孩子。而此时老爷和大太太在屋中正开心地讨论着那个死胎。孩子好不好？太好了，你一定喜欢。先生。春花急匆匆地找到老爷，哥哥在老家被土匪绑架了，他求老爷能够找关系营救哥哥。大太太在一旁一直使眼色，最后老爷还是决定帮助春花。两天后老爷回来了，大太太看老爷满身尘土，难道真是去救人了？我去忙搬家的事，趁着这次机会赶紧打发他回老家。我就知道你比我会演戏。中秋佳节，大太太让春花带着丫鬟回娘家探亲，顺便也能打听下哥哥的消息。两房太太抱在一起哭了很久，舍不得分开。春花，你要保重身体哦。你也要好好保重啊，太太。哎呀，好了，那我走。春花回来呢，路上小心啊。再会。春花离开没多久，强子哥就回来了。原来强子哥遇到了好心的共产党，所谓同人不同命，姐姐秋月的旧服装店开张了，少爷登门祝贺并亲自取了一个名字，小小旧衣店。我是这么想的，秋月的今天啊，是从无到有，从一点一滴的小生意做起来的。尽管今天有了这么一个店面，也还是刚刚起步，是一个小小的生意。不过我想所有的大事情都是从一点一滴的小事情做起来的。不知道叫小小旧衣店行不行？好好。男人当上工头了，秋月也当上了老板，强子哥想着两人的事情也该办了。咱俩什么事儿？哎，你这在乡下不是定好的吗？先结婚，不同房。那是因为江胡子只是在演戏。那又怎么了？这不一样吗？我跟你说，我认真的啊。我跟你说不清。我跟你说啊，这个旧衣店虽然办起来了，但是不当家不知柴米贵。我算了一下，这个月除去所有的费用，我们一分钱都没有挣。真的假的？当然了，旧衣服收不上来，收上来又不好卖，再这样下去连房租都交不起了。少爷来家中送旧衣服，秋月迫不及待的就想打听关于共产党的情况。秋月，李先生不方便说，你就别总是问了啊。没关系，秋月啊，既然你真的这么感兴趣，那改天找个时间，我一定要跟你好好聊聊。行。春花带着丫鬟又回到了沈府，可当开门时竟发现管家已经换了。什么沈先生呀，我们家主人不姓沈，你不找错人了吧？开什么玩笑，这里就是沈宅，我们半个多月前回娘家过节的。哦，你们是原来那个沈家的人呐？啊，沈家呀已经搬走了，这房子已经卖给我们家主人了。我们家主人姓周，不姓沈，你们快走吧。啊，沈太太，哎，沈太太，哎，什么？哎，你连阿秀都不要了吗？哎，阿秀跟了你这么多年，沈太太，什么人在这大吵大闹的？沈家怎么会扔下自己的二太太搬走？你怕不是真正娶进门的吧？她真的是我们家二太太。既然是沈家的二太太，怎么会不知道沈家搬什么地方去了？你知不知道？
沈先生和沈太太搬到哪儿去了？听说是去了香港，具体的我们也不清楚。你既然是沈家的二太太，应该比我们清楚啊。春花瞬间崩溃了，顷刻之间自己一无所有了。没人养的丫鬟还死皮赖脸的跟在后面让春花养着她，被抛弃的春花没脸再去面对任何人了，于是独自一人跑到了江边。出来上海滩闯荡的女孩在给未婚夫送衣服的路上突遇枪战，一位爱国的富家少爷遭到追杀，秋月连忙搀扶起了倒在角落里的少爷。干什么呢？我们回家。回家？家住哪儿啊？就在前面。这男人是谁啊？我男人，他喝醉了。哦，走吧走吧走吧，辛苦啊。回到家中看少爷中弹血流不止，秋月喊上强子哥要送少爷去医院。如今世道混乱，日本医生怕这个中弹的少爷连累女孩，劝秋月小心谨慎，而且手术也需要不少的费用。他是我表哥，我保证他是好人。他真是你表哥吗？嗯，不过他是误中了别人的枪，所以你一定要救他。井上医生，咱们血库里的 B 型血全部都用完了。你们俩愿意输血吗？愿意。带他们去验血。化验结果出来后，未婚夫强子哥的血型和少爷相同，强子哥二话没说让秋月放心。别管那么多了，赶紧筹钱去吧，救人要紧。秋月急忙跑到少爷家中要手术费，老爷正在气头上，不相信儿子病了，这么晚来要钱肯定是又要支持抗日活动，直接让管家将秋月赶走了。秋月又找到少爷的好朋友菲儿，菲儿很快就要和少爷订婚了，可在关键时刻父亲却提出了反对。今天你要是敢离开这个屋子半步，我就打断你的腿。我爸，你怎么这么不讲理啊？你给我上楼去。不，上楼。不，爸。我也劝你不要和这种不稳定的分子混在一起。连少爷家的世交都如此冷漠无情，秋月的心凉透了。这钱你拿着给子健买点东西吧。拿着吧。不了，谢谢。秋月筹了一晚上钱，一大早来到医院时，少爷已经做了手术，度过了危险期。是医生先帮忙垫了钱，秋月将服装店卖了，换了一笔钱交到了医生手中。强子哥觉得一点不值得，心里说不出什么滋味。什么值得不值得的？李先生救过我的命。那你不想想咱们将来怎么办呢？以后的事以后再说吧，救人要紧。行，反正我告诉你啊，你今后别总对那个李先生那么好。为什么？什么为什么？哪那么多为什么？我不是说不让你帮他，我也帮过他，那血抽的还是我的呢。我是说他。哎呀，行行行，愿意帮就帮吧。老爷突然出现在了医院，他要给秋月一个大大的惊喜。为了感谢秋月，老爷将秋月的服装店又赎了回来，这种失而复得让秋月感到很幸福。就在这时，老爷又提出了一个请求，他想让儿子到乡下养伤，现在待在上海太不安全，附近城市的眼线也太多了，还是乡下安全。可是乡下我又不认识人。董事长要是不嫌弃的话，我乡下的老家倒是可以。太感激了，今天晚上我就派车把子健接出来。终于回到了老家，回想以往的种种一切，恍然如梦，那些曾经无忧无虑的日子再也回不来了，而未来又是那么的迷茫，命运不知又会将自己带向何处。秋月，哎呦，秋月，我的孩子。娘。秋月，你可回来了。娘，娘可见着你了。秋月，想死娘了呀。娘。秋月，你瘦了，瘦多了。秋月，哎呀，娘，我给你介绍一下。对不起，秋月，我忘了给你介绍了。这位是娘，这是我的一位朋友李先生，从上海来的，他要在我们家住几天。哎，好好好。那就赶快进屋吧。月将受伤的富家少爷带回到乡下老家养伤，少爷清朗的眼神，谦和的微笑，永远一副信步从容的模样。然而风雨飘摇的年代，群雄并起，百姓生活堪忧，少爷秘密加入了共产党，从此肩负起了使命。秋月的未婚夫强子哥还在上海，母亲催促秋月和强子的婚事也该定了。我知道你是喜欢那个摇笔杆子的，可人家是大上海的公子，你呢是小镇上的丫头，柴门对柴门，木门对木门，这个道理变不了的。两人在宁静的池塘边憧憬着未来，看着秋月璀璨的笑容，子健的心或许就在这一个瞬间被触动。我会找一个我喜欢的人，然后生一大堆孩子。再然后呢？
送到你那里去学唱歌。少爷伤病痊愈，刚回到上海家中，一直喜欢子健的大小姐就前来探望，得知子健哥要在上海当老师，自己也决定放弃留洋当一个教书匠。我想你了。哎，我跟你说，他们俩的婚事啊，咱们得抓紧时间给他办了，这小子才能安心。菲儿三天两头的往少爷家跑，父亲这次明确表示不准两人来往。为什么呀？为什么？你知道吗？他已经被日本人盯上了。啊！你跟他来往，凶多吉少。秋月的生意越做越大，少爷也第一时间前来祝贺。父母硬要拉着菲儿来相亲。当他看到对方时，菲儿谎称要回卧室取东西，哪料下一秒就跑去了子健学校。走啊，陪我去杭州。哦，今天不行，我得去教育局参加一个会。少爷拒绝后，菲儿就在后面跟踪。由于教育局的会议延迟，子健就跑去了秋月的土货店。就在这时，菲儿醋意大发闯了进来。我算是明白了，我让你陪我去杭州，你觉得没意思，你和他在一起你才觉得有意思，是吗？大小姐，你多虑了。你们俩合起伙来骗我！菲儿一气之下夺门而出，秋月连忙跟了出去。你为什么背着我夺走子健？难道你不知道他和我的关系吗？你有没有想过我的感受？有没有？我和子健之间什么都没有，我对天发誓。那你敢发誓？你心里从来没有过子健，那你敢发誓你以后再也不见他吗？你不敢。菲儿不分青红皂白的大骂后，一伴轿车正急速地朝着菲儿驶来，伴随着一阵刹车声，秋月倒在了地上。多亏了秋月及时推了一把，不然后果不堪设想。少爷闻声立马跑出来抱起受伤的秋月。哎呀，你别管我，你赶快放开我，这样不好不好。宋山月，你不能抱他。你干什么啊，菲儿？你看秋月都摔成这样了，我要送她上医院。你眼里只有她，根本没有我。我又没有受伤，你问都不问。你又没受伤，受伤的是秋月，你不要胡闹好不好？她算什么？她就是一个乡下人。你说什么，菲儿？你太过分了。我看到你们俩抱在一起，我就觉得恶心。够了，菲儿，你太过分了。我告诉你，我不仅要抱他，我爱的人也是他。回到家中的菲儿一气之下当即做了一个大胆的决定。跟孟公子结婚，我有一个条件，我要让李子健参加仪式，让他看着我订婚。过两天就是秋月的生日，两人约定要在一起吃饭。少爷带着礼物来到菲儿家里道贺，看少爷如此开心，菲儿失望至极地跑到屋中。不好了，大小姐她出事了。菲儿割腕自杀了。送往医院抢救后醒来的第一句话就是要子健哥。你真的爱秋月不爱我吗？子健怎么会爱秋月呢？老夫人担心女儿再次寻死，便要少爷给个说法。你非得闹出人命来后悔一辈子啊。伯母，其实您是知道的，我一直把菲儿当……我不管你把她当成什么，现在是菲儿的生死关头，你要是还有点良心的话，就应该知道怎么做。我和子健已经商量过了，马上就给你们订婚。为了安抚菲儿的情绪，少爷假装答应了婚事。他们说的都是真的。是真的。今天是秋月的生日，也是菲儿的订婚宴，仪式马上就要开始了，少爷却拒绝参加。什么叫迫不得已啊？啊，你不要面子，我还要我这张老脸呢，你不顾忌我，你也得替你妈想想吧。少爷最终还是来到了酒店，菲儿开心地炫耀着伯母给的玉镯，看少爷愁眉不展，便察觉出少爷心里还是想着秋月，即便留得住少爷的人，却留不住他的心。今天算我求你，给我，也算给我们全家一个面子，行吗？外面下起了瓢泼大雨，秋月一个人傻傻地等着少爷。少爷却迟迟没有出现，为此还感染上了风寒。第二天少爷说出了订婚的消息后，秋月只是笑了笑，他心里十分理解少爷的选择。少爷前脚刚走，菲儿的母亲就气冲冲地找到了秋月。我知道，如果我和子健还有什么，这种事我是做不出来的。菲儿是我们严家的掌上明珠，
他把和子健的感情看得比什么都重要。谁要是伤害了他，别怪我不客气。你能答应我从此以后不再见子健吗？我不知道命运会怎么安排，但是我可以肯定，我不会主动去见他。这下强子哥觉得两人的机会来了，心里别提多开心了。我跟你说什么了？这李子健他就是个花花公子，你看他千方百计的接近你，喜欢你。现在可好？跟那个菲儿订婚了吗？菲儿蛮好的，他们俩很般配。我和李子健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我们俩根本就不可能走到一起。我早就跟你说了，你早就该这么想了。不想跟我好？我跟你说啊，人家两个是天上的一对，咱们两个是地上的一双。穷人嘛，穷人就应该和穷人在一块儿。穷人，穷人就永远是穷人，穷人就不配有爱情吗？命运将春花推向了人生的下一个分叉路口。身无分文的春花带着丫鬟投奔了姐姐的服装店，每天面对清汤寡水的饭菜，适应了阔太太生活的春花实在受不了。秋月也很心疼，便隔三差五的为妹妹买肉。房东大姐喊春花去家里打麻将，春花还是没能经得住诱惑。不一会儿功夫，春花就开心的拿着赢的钱回来了。怎么又是青菜啊？不是说今天晚上吃肉的吗？不是有螺丝肉吗？螺丝也是肉啊？哎，算了算了，阿秀，哎。反正我今天也赢钱了，拿两块钱，今天呢多买点肉，晚上我给你们做四喜丸子。可当听到哥哥说现在的生意不好时，又立马将买肉的钱拿回来了。那两块钱你还是还我吧，这说不好以后还会遇上什么事，我还是留着吧。这天曾将两姐妹卖进妓院的人贩子找到春花，这么水灵的女人就应该住在花园洋房，出门开开汽车，进门佣人伺候，难道就心甘情愿地跟在姐姐后面打杂不成？于是便怂恿春花跟着自己干，保证能赚大钱。春花不以为然，将人贩子骂走了。春花感觉姐姐生意越来越大，心思也越来越大，早晚有一天心会飞走。我看你啊，别在外面干了，回到这店里跟秋月姐一起干，免得夜长梦多。姐姐查出店铺的账做得有问题，明明是春花的粗心大意，却一脸不以为然。我以为多大事呢，不就少找他们钱了吗？我们还赚了呢。那怎么行呢？把钱给人家送过去。那么多人，我到哪儿去找啊？都是老主顾，我不信你找不到的啊。秋月姐，你还真给我摆起老板架子来了。强子啊，过来。春花找来哥哥评理，却挨了一顿臭骂。哥，你说你帮我还是帮他？账上的事儿啊。春花，哥帮你。哼把钱给人送回去。好，你们联手欺负我是吧？我走，我走。你还真生气了？我走。这孩子，哥跟你开玩笑呢。哎，春花，春花。阿秀，你看着。哎，春花。哎，春花，春花，哥跟你开玩笑。不用你管。你去哪儿啊你啊？春花，我错了，我错了。要不你把钱给我，我替你去还。趁着这次吵架，春花决定赌一把。秋月姐，你以为你当个土布店的老板娘就了不起了？春花，怎么说话呢？他找到了汉奸人贩子，得到了酒吧经理的职务。他不再信仰于自己曾经坚定的精神追求，转而信任最现实的金钱以及当下最真实的享受，选择了一条所谓的捷径。尝到甜头的春花常常穿着性感的旗袍，坐着豪车，活跃在各个场合。渐渐的，春花有了更大的野心。你给我站住！你上哪儿住去啊你？这儿太挤了，酒吧里有住的地方。这个刚订婚的富家少爷诡异的在信封里收到了一颗子弹。儿子再见。再见。放学后，土匪头奉命实施暗杀，两个日本人悄悄尾随，同样要取少爷的性命。就在土匪扣动扳机的这一刻，好哥们走了出来，将少爷拉进了屋中。日本人来到门口，将屋门反锁，然后浇上汽油，熊熊大火将两人困在了屋中。土匪江胡子在最后一刻将好兄弟救了。没事吧你？没事。你干什么？你还有什么去？找我了。自己人才救你，别找别人了。江胡子，帮忙救我、干什么？这没你的事儿，你别管。你才人呢！着火了！着火了！一夜之间，一场大火烧毁了土货店，秋月不得不在外面摆摊卖火。邻里街坊纷纷来帮忙。少爷的未婚妻得知后，看到两人又在一起，秋月感到很尴尬。我啊，是子健叫我来的。嗯，给。我来帮你。不用。不是我让他来的。秋月，
我叫你声秋月姐好吗？嗯。子健，要不这样吧，在你的理想实现之前，我们三个谁也不提婚嫁的事，好吗？大家觉得此事蹊跷，明显是日本人要暗杀少爷，然而警局也被日本人买通了。现在世道不好，你看这个是入室盗窃，这个是街头被枪击，都没破案，你能保住你的命就很不错了。日本人为了撇清关系，秘密除掉了土匪江胡子，还虚假登报说是悍匪放火烧店，随后殉情身亡。为了揭露日本人的阴谋，一次日本新商品的推荐会上，少爷不顾家人反对，当着所有媒体说出了日本商人铃木以间谍的身份和上海某帮会一年的来往。铃木当即暴怒不认账，把他给我轰出去。不用你们轰，我们自己会走。子健怎么这么说话呀？今天除了我，现场还有很多其他报社的朋友，你们一定要记下来，今天就因为我当众揭发了他们日本商会的罪行，他们日本人就会在我们中国的国土上公然把我们轰出去。也就是说，如果在接下来的一年内我李子健不明不白的死了，那就是他们日本人干的。选择了这份工作注定是孤独的，少爷为了不连累身边的人，登报和父母脱离了关系。秋月的新店开张，少爷表示以后就不见面了，现在的身份会影响到大家，同时宣布和菲儿解除婚约。即便这个婚约不退的话，我也不可能娶你。是，我知道你想娶的不是我，但是有这份婚约，我爸妈就不会逼我嫁给别人了。子健，少爷还是没能躲过日本人的追杀。学校附近传来了阵阵枪声，少爷不见了。秋月来到酒吧，找到了妹妹的大汉奸男友。要是让我知道你和李子健的失踪有半点关系，不要以为我是女的，我照样和你拼了。秋月姐。春花啊，你好好的劝劝他啊，不要整天总是拼呀拼的。哎、好了好了，你不要再和日本人做事了。赶紧滚蛋、哎、你说什么呢？你滚蛋，看蒙在鼓里吧。你当初给沈家生的根本不是死胎，而是活生生的大胖小子。你胡说。我胡说，那个死孩子就是我让赖里头去找的，你生的就是一个活生生的大胖小子。当春花得知孩子并没有死时，她不知道该高兴还是难过。从不抽烟的春花瘫坐在地上，她暗自发誓一定要找到孩子。我儿子现在在哪儿？跟那个姓沈的在重庆。我估计你这辈子是见不到他了。骗子，骗子，全都是骗子。春花，你嫁给我吧。啊，雷年，你也给我生个大胖小子。春花在大哥的酒吧当了经理，这天两个女人因为一个杯子大打出手。不就是个杯子吗，至于大惊小怪的？不是你自己家的杯子啊，好，从你工钱里扣。你敢？我敢啊。我不敢谁敢啊，现在这个酒吧老娘说了算。胡，你也不知道怎么把你招来的，笨手笨脚。渐渐的，胡爷爱上了春花。在多次的求婚后，春花终于答应了和胡爷交往。春花暗自发誓，只有自己变得强大才能找到孩子。豪车佣人，珍珠项链，春花通过物质生活的满足来弥补着自身精神世界的空幻。春花不像姐姐秋月一样有两个男人宠着，姐姐找到春花回家，春花谁的话也不听，执意要和胡大哥交往。你真的不知道胡文林在给日本人做事啊。我一个女人，她在为谁做事我哪管得了啊，我能做的也就是别让他辜负我就行了。被日本人追杀了两天后，少爷一身憔悴地出现在了秋月面前。秋月，你去哪儿了？别哭了秋月，我这不是挺好的吗？你知道吗，我们所有人为了找你把整个上海都翻遍了。对不起，真对不起秋月。你要真有个三长两短，你让我们怎么办？你这个人一点都不在乎别人的感受。为了确保子健的安全，秋月听从领导安排，决定将子健平安转运出上海。这次是去苏北，秋月秘密送走了少爷，两人依依不舍，深情相拥。大小姐菲儿得知子健哥还活着，终于有了活下去的动力。转眼菲儿就要毕业了，双方父母坐在一起，女儿的婚姻大事不能一拖再拖，子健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能够平安回家，迟早会连累了自家女儿。菲儿急匆匆地赶来，当着所有人面发起了誓。除了他，这辈子我谁也不嫁。你，他要是到乡下教书的话，
那我也去。你这老爷太太不好了，广播里说日本人在华北和我们的军队打起来了。这什么？哎呦！昨日日本军队在卢沟桥突然炮击中国守军，日本人马上就要打到上海了。子健又回到了上海，在民族危亡的时刻，子健没有选择，接下来他要去华北前线抗战，以后大家就要生活在战争中了。所以我希望你平平安安的，并且永远记住自己是个中国人。子健啊，你不用担心我，我父大命大，没事的，只是我们这次要去的人比较多，想让你来帮忙筹一笔钱。钱没有问题。临别前，秋月希望子健能够去看夏菲儿。少爷看到菲儿后，还是听到了最害怕的一句话：我一定要等着你回来，哪怕是你回来之后娶了秋月，我也要看着你平安的回来。菲儿紧紧握住子健哥的手，不想让他走，哪怕能够停留几秒钟也好。离别的车站怎能不忧伤，枪炮无情，以后是死是活都是未知数，这一别不知何时再见。秋月在车站等了很久，他怕子健路上钱不够，于是便又借了一些。快走。子健。这一刻，两人在不知不觉中走进了对方心里，生生地刻下了彼此的名字。年轻的激情开始了勃发。子健，子健，你别怪我傻，我突然间很害怕，怕再也见不到你了。你真的很傻，怎么会见不到呢？不对了，我差点忘了，这支钢笔送给你。为了我，你一定要保重。为了我，如果女人呢，把身子给了你，她的心也就给了你了。妹妹怂恿哥哥，今晚回去就去主动占有秋月姐，否则秋月姐早晚会跟着少爷跑了。你哥是那人吗？你哥做事那是光明磊落，能干那种事吗？你天生就是光棍命。男人从小到大风风雨雨这么多年，从乡下到上海，女孩去哪男人就跟到哪里。两人还一起苦心经营了一家百货店，男人那么喜欢秋月，可苦苦等了那么多年，秋月却对别的男人动了真情。有什么好笑的？我告诉你，你跟李子健就不是一类人。怎么不是一类人？他是上流社会的人，你是平头老百姓。那我们就不是一类人了。当然了，你们俩就不能在一块儿，就是不是一类人。强子，我和你也不是一类人。伤心的强子一气之下跑到了妹妹酒吧。强子躺在床上，怎么也想不通。妹妹心疼哥哥，一大早便找到秋月。你这样不仅仅伤害了我哥，你还伤害了菲儿小姐，伤害了严先生、严夫人。到时候李子健的父母也会和你反目成仇。你在上海还混什么呀？好吧，都是我不好。你让我一个人静一下吧。秋月去找强子回来，可惜强子已经回老家。可没多久，强子的手下阿忠就因为劫了一批土货被抓进了警局。身为大哥，强子找到妹夫请求出面帮忙。春花也拿出了胡大哥送给他的房契。春花愿意拿房契来顶账。春花，你知不知道这是你一生的本钱呢？兄妹俩一个要去顶罪，一个要卖房契。强子发誓，如果有一天胡哥有难，自己一定会赴汤蹈火。好，这话我记着啊。至于那个阿忠，饶了不救，救了不饶。手下被救了出来，秋月来到医院劝强哥回去，毕竟店铺是两人苦心经营的。
那天的事，我也有不对的地方。你走了以后，我心里空落落的。哥，你就听秋月姐的，回康乐吧。现在出了这么多事情，你是大家的主心骨啊。本人攻打上海，跑到了妓院，看女人们一个个如此水灵，要抓回军营，姐妹们虽沦落为妓女，却绝对不会服侍日本人。一点要是不打死你们，我就对不起我的父老乡亲。抓住他们，把人组织起来，慰问皇军。哎，是是是是。老鸨让妓院的姐妹从后门的杂货店逃走，独自一人坐在屋中弹着琵琶。姑娘们梳洗打扮去了，等一下就下来。太君看到姑娘们迟迟没有出现，毫不留情地取了老鸨的人头。快干！为了躲避战乱，曾经的妓院头牌春花决定回老家乡下。女人临走前告诉男人，自己这辈子最大的愿望就是不再做别人的姨太太，一定要明媒正娶。春花要结婚了，她把父母也接到了上海，可一家人都反对这门婚事。我问你，这胡文林给鬼子做事，你知道不知道？好啊，你知道他是汉奸，你还嫁给他？你也要当汉奸的？我要打死你！春花一气之下找到胡文林，第二天的婚礼立马取消，自己坚决不做汉奸夫人。这跟日本人做生意就叫当汉奸？我管你呢，明天你爱娶谁娶谁，以后你当你的稽查队长，我开我的酒吧，咱们井水不犯河水。第二天一大早，胡文林雇了八抬大轿出现在春花家门口，还特意找了两个人做春花的思想工作。假的？原来男人之前送给春花一间酒吧，房契是假的，春花来劲了，死也不会嫁给外面的大骗子。胡爷也是有头有脸的人，这喜帖啊发了一大堆呀。哎，你要是真的不跟他走，你叫他这脸往哪里搁啊？春花，胡爷可是耐着性子呀，你可别把他逼急了。你想威胁我呀？哪敢啊！敲，使劲敲，都敲起来，敲起来，敲！再不出来，我抢人了！看春花还不出来，这回男人下了血本，他不信这回春花不心动，随即拿出了一张10万元的支票。爹，我说过，秋月姐能做到的，春花也能做到；秋月姐做不到的，春花还能做到。我接你来上海，是来享福的。春花，你。你这是想好了、春花，你这个孩子现在主意是越来越大了。我可告诉你啊，要嫁是你自己的事，我可不认这个女婿。去。春花，咱走吧。春花最终还是走出了屋门，只要男人对自己好，她也管不了那么多了。你不能嫁给他。你看咱爹秋月的父母为什么都不来？明摆着不希望你嫁给他。哎呀，大舅子，有什么话咱们回家说啊！来，秦家，春花，走了，春花，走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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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把锣鼓敲起来，春花，跳起来。春花到底嫁给了胡文林，她要强，不想要别人的怜悯和帮助。我理解她的心情，却无法阻止她的决定。而这一决定彻底摧毁了春花。春花一次次的救了我，我欠她的实在是太多太多了。在帮严老板的一次货物运输中，日本人在船上查出违禁药品盘尼西林，严老爷因有通共嫌疑被抓了起来。大小姐自从看到秋月和自己喜欢的男人在一起，于是便天天买醉，如今父亲被抓了更是怀恨在心。现在我爸被抓起来了，货是你们运送的，中间出了问题，你们康乐就得承担责任。如果你还有良心的话，就到稽查队把话说清楚。好。秋月能在上海立足多亏了严老爷收留，这次出面相救于情于理都是应该做的。然而秋月正准备到稽查队救人，日军竟得知秋月与共产党有密切往来，而不经意间透露此事的正是自己的好姐妹春花。你说这强子这么喜欢秋月，这秋月怎么就不喜欢强子呢？你今天怎么东一句西一句的？那是秋月姐心里有那个李先生呗。你是说李子健？除了他还能有谁啊？他可是秋月姐的救命恩人。这些情况你是怎么知道的？您忘了，我媳妇春花和杜秋月以前是姐妹呀。消息可靠吗？千真万确。立刻出发缉拿杜秋月。
嘿，严老板被放了出来，秋月却不知为何关在了狱中。铃木随即拿出了少爷的照片，为了逼秋月说出少爷的下落，秋月受到了严刑拷打。妹妹春花大吵大闹的来到狱中，看着姐姐为了一个男人把命都搭上了，春花劝姐姐不要再走这条路了。我真的不知道李子健在哪，就算我知道，我也不会说的。少爷秘密返回了上海，他很疑惑到底是谁在陷害秋月。不到万不得已，他是不会让秋月运送药品的。子健可能怎么也想不到，那个人正是自己的父亲。妹妹在家中偷听到了父亲的对话，吓了一跳。同为百货老板，老爷本想杀一下严老板的威风，没想到事情发展到了如此严重的地步，秋月的父母也被抓进了监狱。冲我来！好，杜老板，那你就要说实话。秋月，大小我怎么教你的？饿死不要饭，冤死不求人。谁让你求见日本鬼子的？你要争气呀！就是啊，秋月，他们就是把娘打死，娘也活了50多岁了，不算短寿。孩子，你别管我们。娘，秋月，上梁不正下梁歪，把他们都给我好好的教育一下。母亲实在看不了女儿受折磨的样子，一年前母亲还反对女儿爱上少爷，现在母亲却改变主意了。娘终于明白，你为了他连命都不要，他不是一般人，他是个干大事的人，大到什么程度娘不知道，可我现在知道了。子健他最终一定不会让我们再受这帮鬼子的气。你喜欢他，娘认了。等将来赶走这帮小鬼子，你们还能再见面，你就嫁给他吧。啊，八哥，给我拖下去打。嘿，给我往死里打。娘走了。我来，放开我。娘啊，女孩为了救出狱中的情敌，跑到警局告诉日本人，只要放了秋月姐，就将百货公司自己名下 30% 的股份全部送给铃木先生。我的逻辑是，你人是我的，一心的股份自然就都是我的。菲尔小姐，铃木强行将菲尔扑倒在了桌子上，趁着有人进屋，菲尔连忙逃走了。你们中国人很没有礼貌，记得下次进来的时候敲门。秋月不在，看着康乐的员工一个个都无精打采的样子，公司早晚会垮掉。菲尔让大家振作起来，秋月姐很快就会回来的。菲尔找到了子健少爷，解铃还需系铃人，是子健的父亲为了陷害菲尔的父亲，秋月才无辜入狱。我爸。晚上，老爷被带进了一个仓库，少爷恳求父亲出面还秋月一个公道，如果父亲执意不肯，自己第二天就要去警局替秋月顶罪。拿我唯一的儿子来要挟我，还不是逼我。好，我答应你，我告诉你，这是我最后一次帮你，从此以后你走你的路，我走我的路。以后你要是再胡闹，闹到我这儿，你可别怪我不讲情面。警局中，铃木正商量着怎样引共党李子健上钩。李老爷派人传话，如果这件事情还没有结果，马上就将日本人乱杀无辜的事情登到报纸上。我不相信上海有哪家报纸敢登他的东西。可是那是租界地里的洋文报纸。你还愣在这里干什么？放人。是。快去快去啊。秋月被放了出来，遍体鳞伤的秋月跪在母亲的灵位前，发誓一定要帮助共产党，打跑鬼子，为母亲报仇。子健加入了新四军，如今前线到了最艰苦的时候，很多病人都因为伤口感染导致截肢。子健这次回来就是要秋月配合弄到药品。临别时，子健交给了秋月一项艰巨的任务。他又走了。昨天晚上他说他什么时候回来，能不能回来自己也不知道。他让我转告你忘了他，把他像这张照片一样放在心里。菲儿身在乱世，也许只能这样。
我走了。等等，你这是干什么？秋月，你别误会，这是我爸妈让我给康乐急用的周转金，他们怕当面给你你不肯收，知道我面子大，让我交给你。这怎么能行呢？你们的货都被烧了，损失比我们大，就算我再困难，我也应该自己想办法。我们家大业大，这点损失算不了什么。秋月，为了康乐，你就收下吧。菲尔的父亲宴请铃木先生，秋月和菲尔一同前往。这是按照你的要求订的房间。菲尔，这房间是子健让我订的，他让我12:30把包里的东西交给屋里的人。大家久等了，很好。来来来，坐坐坐坐。来了。哎呀，两位大小姐，出去嘀咕什么去了？两姐妹要将情报交给12:30在隔壁屋中出现的神秘人。铃木将军派人将两姐妹盯得死死的。菲尔灵机一动，转身又回到屋中。国泰今天有新片试映呢，你本事这么大，肯定能弄到票了。铃木兴奋地闻着菲尔身上的香水味。就在这时，菲尔感到一阵阵呕吐，趁机连忙下车。来人啊！救命啊！来人啊！来来来，怎么了？他们要绑架我。不对，马上回饭店。秋月急匆匆地推开屋门，街头的人已经离开了，桌上只剩下了一个空杯子。这个小房间只来过一个人，是白种女人，喝了杯茶就走了。白种女人啊，对。秋月没能完成任务，反而让铃木对他们已经开始了怀疑。铃木向严小姐逼婚，暗中派人把严府都监视起来了，还好菲尔一家及时搬进了租界区，铃木一时半会儿拿他们没办法。你也不看看现在这上海滩是谁的天下。小姐别出去。哎呦，上海是谁的天下，你也不能想娶谁就娶谁。铃木先生，我让您失望了，我菲儿是不可能嫁给你一个日本人的。菲儿，铃木先生，你还是死了这条心吧。菲儿小姐，我越来越喜欢你这种有个性的女人了。我告诉你，我愿意等，一直等到你愿意为止。为了救出菲尔，秋月派人偷偷溜进严府，将具体办法都写在信里交给了老爷。菲尔坐车前往电影院，然后和百货公司的服务员互换了衣服。菲尔前脚刚进，秋月姐紧随其后走进了电影院。这次日本人要将两个女人一网打尽。菲尔，菲尔，你干什么？哎呀，不好意思，不好意思。秋月悠闲自得地坐在大厅喝着咖啡。汉奸胡文林得到消息后，第一时间赶到，果然在包中发现了秘密。秋月小姐，在等什么人吧？我等什么人跟你有什么关系？这是啥？报纸啊。你耍我？我怎么敢耍你啊？我是不知道你们是什么意思。胡文林，我跟秋月姐约着出来喝咖啡，你怎么在这儿？你们的茶。跟踪我？我没跟踪你啊。没跟踪你在这儿干什么？走。胡文林，把我的包还给我。一周后，菲尔寄来信件，自己平安无事，如今在乡下教书，让父母放心。你不会是有血了吧？我怀上了。女人结婚多年，肚子第一次有了动静，她要丈夫替她保守这个秘密。刚怀孕的孩子很小气，不能到处去讲。那怕什么，就说给你庆生啊，你想请谁就请谁，保证这次给足你面子。瞧把你高兴的。妹妹怀孕了，姐姐秋月也即将收获爱情。自从少爷在运货途中被鬼子击沉后，多年没有消息，直到新四军回信，确实有一个叫李子健的男人死亡。眼看秋月一直痴痴地等着少爷归来，强子初心不改。没关系，你等他，我等你，我等你什么时候彻底把他忘了，等你想开开心心地嫁人了，我就开始操办咱们俩的婚事。一对疲惫不堪的男女，怎能不渴望家的感觉。秋月不忍心再看到强子为自己再痛苦下去了，随即拿着强子手中的玉镯戴在了自己手上。强子躲在屋中，留下了这么多年积压在心中的泪水。强子哥去乡下送货，大小姐不顾反对，执意要去上海庆祝强子和秋月姐喜结良缘。这第一件喜事儿是为我太太庆祝生日，这第二件喜事儿
是我太太，她有喜了。所以我太太这杯酒我替她干了。这第三杯酒吗，是我大舅的强子要和康乐公司的女老板杜秋月女士举行订婚仪式，这杯酒就让他们喝了啊！秋月看到了菲尔乔装打扮出席酒宴，连忙端起酒杯借机将菲尔拉到角落里。如今满大街都是日本鬼子，很危险。菲尔刚坐下，铃木就带着大批宪兵队闯了进来，径直走到菲尔身边。连失踪了这么久的严家大小姐都到了。菲尔小姐，久违了。铃木先生，菲尔小姐好像不是通缉犯吧？我有说过菲尔小姐是通缉犯吗？那么她就是自由的。慢着，菲尔小姐虽然不是通缉犯，但她的未婚夫李子健是我通缉的要犯。严家大小姐失踪了这么长时间，谁能证明她是不是和李子健在一起呢？为了引出共党，日军将菲尔和强子强行逮捕。就在这时，春花突然冲了出来。太君，快走，走！他从来不干违法的事情。喂，强子哥，我求求你，强子哥，放了他吧！快！春花！你放开我！放开！强子哥，强子哥！把他们全放了，要不然我死在你面前！春花，春花！春花，你怎么了？春花，春花，春花，铃木，春花，你忍住啊！快找车呀！春花，春花，春花啊，春花，春花，你要听，快走！女人怀胎十月生下的孩子被前夫偷偷抱走，多年后，春花好不容易再次怀孕，然而在一次流产中又导致了终身不能生育。1945年，日本宣布无条件投降，前夫作为国民党接收大员又回到了上海。我先把话搁在这儿，你要是不送他走，我爸爸有本事让你当上这个接收大员，也有本事把你拿下来。太太，先怀上再说。你不是还没怀上吗？春花的丈夫因为汉奸的身份整天沦落街头游手好闲，无意间看到了沈先生。回到家后，他立马将这个消息告诉了春花。十年了，春花夜夜思念着儿子，他不求别的，只希望能够再见儿子一面。第二天，胡文林找到沈先生的办公室要替妻子要回孩子，可当沈先生拿出一张巨额支票后，胡文林看到后立马又改变主意了。告诉春花，哦对，她现在是你的太太，让她断了对孩子的念想，这孩子是我养大的，他是我的儿子。我什么时候才能看到我的孩子啊？哎呀，人家沈先生在市政府里面，门口都有警察站岗的，我是说能进去就能进去的。市政府。春花早早来到市政府，悄悄地尾随前夫来到了一栋别墅外。春花捡起地上的篮球，就在这时，一个小少爷跑了出来，孩子说了一句英文就走了。Thank you。春花一头雾水跑到姐姐公司。你们这文化人多，这个三块油是什么意思啊？三块油？什么三块油啊？Thank you 吧，那是英文，谢谢的意思。你魔怔了吧？他对我说谢谢，对我说谢谢。他还说三块油。秋月姐，来来来，这个真好，他跟我说谢谢。谁呀？我见到我儿子了。你没有体会过那种十月怀胎的滋味。其实孩子不是生下来以后才会又哭又笑又闹的，那在你肚子里的时候就饿了踢你一下，高兴了踹踹你，总之你没有体会过那种滋味。有的时候他会钻进你的梦里，我好几次都梦见一个高高大大的男孩叫着我妈妈，妈妈的。你别说，长得跟他真的蛮像的。别墅里，看到小野种整天活蹦乱跳的，女人气就不打一处来。阿姨，对不起，姓沈的，你还管不管你儿子？他要谋杀我的孩子。他执意要老爷把孩子送到亲生母亲身边，免得每天看着心烦。我这就去找医生。哎，你找医生有什么用？家里住着个杀人犯，
今天保住了，他明天还会想出别的招来害我的。孩子哭着跑了出去，春花隔三差五的都会悄悄地关注着儿子。怎么了？干妈，跟阿姨说说你怎么了？别哭了，别哭了，你哭的阿姨心都碎了，跟阿姨说说好吗？看儿子受了委屈，于是便将儿子带到了酒吧。老爷怀疑是春花将孩子带跑了，打听到了春花的下落。第一任从来不搂他抱他，第二任刚怀上孩子就想把我儿子赶走。你怎么知道？干脆跟你说了吧，康儿现在就在我这儿，如果你那两人太太容不下他，你就索性把他还给我。你笑话，胡文林就能容下他了？你以为我会怕那个胡文林？我开这个酒吧能够养活我们娘俩。女人刚和儿子相认，丈夫就绑架了儿子要好好敲诈女人的前夫一把。我毙了你！哪料手枪走火，康儿勇敢用身体堵住了枪口。康儿，胡文林，你杀了我儿子，我跟你拼了！我。你醒醒啊！你饶下妈妈，妈妈好不容易长大了你。妈，康儿。十岁的康儿终于喊了一声妈妈，随后便永远离开了人间。春花崩溃了，以往生孩子的种种瞬间出现在了脑海。作孽啊！最后警察及时赶到，开枪打死了丧心病狂的胡文林。经过调查，春花无罪释放，可是也彻底疯了。你怎么了啊？儿子，你终于长高了。你胡说八道什么呢？儿子，妈想死你了。春花，你怎么了？别闹了好不好？别吓唬我啊！你怎么了？哎，追我呀！来追我呀！春花住进了医院，每天都恍恍惚惚地抱着篮球当做自己的儿子。共产党马上就要进军上海，在国民党的一次排查中，失踪多年的少爷回来了。干什么呢？我是教书先生。教书先生？对呀、啊，长官。你、啊？我太太在家做饭，就等着我买的葱了。嗯。哎呀，让你买根葱都那么慢，走了。啊，别急啊，这不是正常吗？对不起啊，长官。走了，走了，谢谢。两人带着任务不约而同地出现在了上海，菲儿也加入了共产党。这次回来他就是要劝父亲留下来。董事长虽然决定留下来了，但很多股东却要离开上海，这样公司就会面临被收购的危险。为了拯救一心，秋月决定收购一心的股份。秋月相信共产党到了上海一定会给大家一个美好光明的世界，到时候一切都会好起来的。医院里病人都跑了出去，只有春花一个人还在傻傻地玩着篮球。强子要带着妹妹随部队去台湾，再不走就来不及了。随后强子拉着秋月要一起离开。就在这时，子健走了出来。强子苦苦等了秋月十多年，是块石头也该捂热了，可还是换不回秋月的心。强子，今天你必须跟我走。不走。走。哎，强子，走。强子，强子，你不能走。来呀、啊！你再来一个试试。强子，你最好让开。春花，康儿。康儿，不能打儿子，不能开枪，开枪儿子就没了。你不能开枪，春花，不能，不能。听话，回车上去。
隔一会儿就出去啊。不行，你会后悔的，儿子没了会后悔的，不要打儿子。这会儿听话，听够话，不要、啊、自己人不能打自己人。快出去，这儿没你的事啊。自己人不能打自己人，你不能开枪，你打死他会遗憾的，你不能。强子，不能，不能。你跟子健不管谁中枪，死的一定是我。你可以带走我的人，但是你带不走我的心。春花儿，如果哥不在了，你要好好的活着，开开心心的。啊，秋月，我麻烦你件事，秋花就托付给你了。如果你有空的话，多去乡下看看我爹。强子最终还是逃到了台湾，新中国成立了，姐姐秋月成为了上海一代金笔大王，不离不弃地照顾着妹妹。两姐妹在那个战乱的年代幸存了下来，亲眼目睹了祖国的繁荣昌盛。回想过往的点点滴滴，仿佛两姐妹的一生都在这里上演，这里留下了他们的欢笑、悲伤、骄傲、尊严，还有爱情。新中国，上海，新中国没有人会拐骗女孩子。过去那些被逼着卖身的，政府在教他们学手艺、当工人。本剧到此结束。